是在小孩考试考不好的时候，身为父母亲是要骂他多一点，还是给他拥抱？这就很困难。我说这是很困难的选择。你明知道他可能可以考很好，可是他考一个不够好的成绩，那你是要打他、念他，还是给他抱他说没关系，下一次再来？可是我们又知道，考试过了还有下一次吗？所以这很困难选择。我们来看这首歌啊。
里，虽然